把鸡蛋液淋入大米中，给它搅一搅。出锅就是一道火爆西餐厅的经典美食。首先把搅拌均匀的大米倒进电饭煲中，加入平时煮饭的水，扣盖按煮饭键。锅中油热下入洋葱，给它炒出香味，再放胡萝卜、土豆和新鲜的虾仁，一起翻炒均匀，炒至虾仁变色，再来点西兰花。这道菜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泰式咖喱块，味道特别纯正，它自带椰子粉，不用再加牛奶和椰浆了。配料表非常干净，零反式脂肪酸，老人小孩都可以放心吃。加入没过食材的清水，扣盖炖10分钟，最后大火收浓汤汁即可。比西餐厅大厨做的味道还好吃。这时候米饭也蒸熟了，比白米饭更加营养美味。随便给它倒扣在碗里，再淋上做好的咖喱虾，一道营养美味的咖喱虾仁盖饭就做好了。拌着大米饭，孩子一口接一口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